你可以说悬爱小众，但一定不能说悬爱不好看。悬疑赛道搞纯爱，紧张破案的同时又有暧昧拉扯的心动，这些悬爱题材的网剧我看了一遍又一遍。第一部《钢铁森林》，原著交通是有点发达的，但除了不能拍的，他都拍了。犯罪心理学教授江寒生温柔克制但病娇，从小暗恋刑警周瑾，两人相亲后闪婚，在周瑾看来是先婚后爱，但在江寒生的视角看来却是暗恋成真。你一直在为难我老公。时而高知人夫，时而阴湿男鬼，时而破碎小狗，真的 get 到井柏然的帅了。江寒生为了周瑾屡次以身作饵，既是保护他，也想帮他查出哥哥遇害的真相。周瑾身为刑警，能穿着高跟鞋一脚踹飞敌人，也能直接飞进逃犯车里拉对方手刹。爱上我们大女人周瑾，简直是人之常情。还有蒋晨为查清案件真相卧底5年，归来后的爱而不得。整部剧有紧张刺激的破案剧情，又有三方拉扯感十足的感情线，上头，实在上头。第二部他来了请闭眼，博景言闷骚傲娇，是犯罪心理研究组组长，智商高但是情商低，看似衣冠楚楚，其实隐藏着疯批杀人魔的属性。我已经厌倦了跟你们玩这种无聊的游戏，你的幼稚，而且总是想出来控制我，偷的乐趣。平时那么老干部的一个人，演起第二人格来真的很带感哎。女主简瑶虽然甜美温柔，但绝对不傻，有着超强的英语翻译和逻辑推理能力，两人携手破了很多案子。这句台词：我早知道和你灵肉合一会带来如此极致的愉悦，我在遇到你的第一天就会更久爱。10多年后再看，还是好糟糕啊！这部剧也能说是霍建华、马思纯还有尹正的颜值巅峰，尤其是尹正，黑衬衫、大背头，谁看了不想喊一句尹正，你快别吃了。第三部《美人为馅》，一个是聪明洒脱却对过往记忆模糊不清的警花白景熙，一个是高冷刑侦大神韩晨，失去部分记忆却始终记得寻找失踪的未婚妻。两人从看不顺眼到联手侦破连环悬案，找到曾经让两人失忆的真相，最后相认。这个世界上求而不得的人那么多，还不是都得受着？其实挺一挺一辈子就过去了。本来我也做好挺一辈子的准备，但是你回来了。除了剧情，名场面也是多到数不过来，抬手抓脚踝翻墙，超椅开车门，一变过的摩托车单手抱换位，旋转下楼梯。这是真的双 A 夫妇来的。印象很深的还有男二那句台词：我爱的人，你的上升是他生的勇气，也是我死的决心。整部剧没什么槽点，逻辑在线，反派的字母团也都有各自的本领，结果因为那只只有10几分钟戏份的张某，这真的只能盘里见了。第四部，如果蜗牛有爱情，光看剧名还以为是那种无脑甜宠剧，结果依旧是对味的传统刑侦加犯罪心理的组合。高冷沉稳的狮子刑警队长季白，智力超群但慢热的蜗牛新人女警许许，从师徒搭档到联手破案，两人在一次次凶险案情中逐渐靠近。蜗牛在地球的签证要到期了，狮子跟他说不要走了，留下来吧，留在我的身边，这是蜗牛想要的结局。师傅，我好喜欢你，特别的喜欢。王凯、王子文身上完全没有曲筱绡和赵医生的影子，整部剧刑侦线和感情线的融合都非常自然，悬疑氛围拉满的同时，感情线克制又高级。记得当年好看到我还专门去买了个小说来收藏。第五部《待我醒来时》，一个是犯罪心理学家，一个是女刑警，男主遇害失忆被女主捡回，他是一起案子的受害人，被凶手砸伤了脑袋，现在失忆了。失忆时是小奶狗，恢复记忆后就是狼狗，眼神狠厉，连头发都梳成大人模样。知道真相以后，你觉得他还愿意接近你吗？周遭的大火，隔着审讯室的观望，海报后的涂鸦，每一处都悬疑味拉满。男女主的相遇看似是命中注定，却其实更像是蓄谋已久。周6都已经上嗨6宣传了，那离播出还会远吗？待我醒来时，请速速醒来。当电视剧把悬疑与爱情相结合，只要剧本和演技好，那将是仙品。所以这些剧有任何人没看过，我都会伤心的 OK。